欢迎来到这一集的成王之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葵。今天咱们获得哪位骑士的力量呢？其实我都不知道，这个快递呢到了很长时间了，我都不知道里面是谁的表盘了。你看这个盒子够呛啊。那好吧，接下来呢，咱们还是来开箱看一下。我有点感冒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声音可能有些不对。入秋了嘛，早晚有点凉，希望大家注意天宜。那么好，即使是感冒，也不能阻挡咱们成为王。我这小剪刀真是有点费劲的。那么好，接下来咱看一下这是谁的表盘吧。哎，这个卖家还送了咱们一个老司机的幻灯小车，这应该是一个小兵车，是这样叫吧？我没看过老司机的剧啊。不过据我所知啊，从这个转动的阻尼的手感来看，这应该是一个扭蛋10丸规格的啊。我忘了这是收的哪位老哥的了。如果刚巧你正在看我的视频呢，那你就听我说谢谢啊。那好吧，接下来咱们来看表盘。哎呀，我就知道裹了这么多层泡泡纸啊，也不能摆脱被压扁的命运。那么好，今天呢，咱们将要获得的假面骑士力量就是剑。剑呢，也是平成的第5位骑士。盒子的正面呢，自然就是假面骑士狮王剑装甲形态。不过很遗憾，这个形态呢，并没有在狮王的剧里出现。与其说是东大妈为了省钱没有做皮套，更不如说是小魔王根本就不想用这个形态。那好，接下来呢，咱们来开箱。哎，这哥们儿夹带私货呀！哇，这个奥特曼好帅啊！哇，圣剑赛罗，这个呢是那个奥特曼融合激战街机里的卡片啊，我们这边电玩城应该是有，而且冰腾还给过我2张这种卡片，回头呢咱把它做了，我这一承诺呀，就不知道猴年马月了。那好吧，接下来呢，咱们看一下表盘的本体，表盘的颜色呢也是相当的还原皮套的，这个配色吧，就显得比较高级吧。那行，接下来呢，咱们来听一下这个表盘的音效吧。OK， 上腰带来听一下联动音效。時空ドライバー，开始。意外，他是集所有骑士力量于一身，超越时空，通晓过去未来的假面骑士狮王。此时此刻，他又获得了一位骑士的力量，变身成为假面骑士剑装甲形态。等我成为王以后啊，第一个就让表弟去皇宫给我看大门，那皇宫守卫。那么好了，本集的成王之路呢就到这里了。这一集呢，咱们获得了假面骑士剑的力量。那么下一集，你们猜咱们将要获得谁的力量呢？